2017快乐男生随我成为下一个超级偶像。大家好，我是代言人黄子韬。我其实就是随我，就我想怎么样就怎么样，就别人说什么都不去理会。如果你真的上了那个舞台，不要去看外界所有人对你的声音。当某一天你开始觉得哇，这个时候怎么样，开始膨胀，越来越多的人就因为你太在乎，他就越来越骂你，来攻击你，所以你就会越来越没有自信，你失去完全的自信，那就是他走下坡路的时候。我就不是那样，我永远都有自信，永远过得比他们好。觉得本身你先是要是这样的人，你才会有那样的作品出来，让更多以后未来的人在回忆起音乐的时候能够想起这个时代的歌。就可能过10年以后，大家想的都是黄子韬这个年代唱的这些歌。